一件平平无奇的外衣，再取一个平平无奇的姓名，混入廉价宾馆对立不起眼的缝隙。没人能判决我的底细，用年轻的鞭策来质疑我的地位，问我为什么地面成本还敢卖这么昂贵。那些商家宾馆拿到什么营销，真材实料那你比得上网路人独高。你看那个谁，那个拍电影那谁，演起台词剧本站起统统可以后期可以学，只要保证精美价格不菲，越贵就越有地位。我是孤傲的虚构自考，接受高价心跳的颠覆者，学到套着平价可可，是潜伏在角落里收敛的写法师。我是埋伏的虚构刺客，一切狡猾善于伪装的忍者，用出海的模样迷惑你的选择，是暗算人心赤裸的邪恶。暗中标好了价格，就像躲藏在冰柜里那些不起眼。